哇，一进来啊，首先能看到这个各种劳斯莱斯啊，哼，劳斯莱斯标准的这个开门式，哇，这 Ghost，然后那个是新的那个 Phantom，哇，超长啊，真的，我不知道镜头里能显示出这个车的长度吗？简直长的爆啊！我感觉那个腿在后面是可以伸直的。哇，然后这个啊，莱博 Hurricane，这个是 Hurricane 的特别版，你看它前面碳纤维的，看见没？碳纤维的底座，对，里面内饰也好多碳的。然后这个是 Ventador，新款的。OK，这个就是那个 Aris，就是最新的那个莱博基尼 SUV。哇，这个刹车钳，哼。基本上这个车动力好不好，就看这个刹车的。哇，488 Spider，42万，我去，42万，太亮了。OK，这是玛莎拉蒂的 SUV 啊，这个跟这个比就差远了，这个贵老多了。我具体不知道是多少钱，好像这个至少有这个的1倍价格。然后这个奔驰 G 系列，对。以前很多人跟我说，这个 SUV 的高端市场严重缺货啊。当时高端的 SUV 市场啊，只有这个保时捷的，只有保时捷的那个卡宴。所以说，现在这个高端 SUV 市场也开始厮杀起来，各种高端车也开始做 SUV。OK，超跑品牌增长最快的就是这个迈凯伦了。迈凯伦车在超跑中异军突起啊，其实性价比算是比较高的超跑。非常帅，我试驾过这个。如果没有看过那期视频的话，可以看一下570S。这个好像是米哥上次的那个车，上次试驾那个720S，这是阿斯顿马丁的某一款，我都不知道是哪一款车，看一下。也估计也是 V12 的啊，DB 十一了，我靠，DB 都11了，我靠，现在帅啊！这种车呢，就适合那种就是不对性能要求不是很高，但是呢，对这种就是说 style 要求很高的人，给大家能看一下这里面后座，我靠，我觉得能坐人吗？没有人愿意坐后面吧？应该开这种车的人再搭个这衣服，V12，对，V12 引擎，哇，这是法拉利哪一款？我都不知道，有没有知道的朋友可以介绍一下？非常帅，对，OK，这个是一个电动超跑啊，好像停产了，然后现在又恢复生产了。不过这个车的这个造型啊，好像是请的这个宝马设计师，大家能看见前面两个大鼻子啊，是宝马的那种设计师设计出来的。这个是太阳电池板的，看上面能看到。哇，这款车初中时候就看到有人视觉的。飞行员的车，绝对是件艺术品啊！哇，奔驰4×4平方，哇，这个太帅了，里面还带这个灯，这个跟后来加的，这个还痛了个车，哼，这么有爱心啊，这个，我这车很暴力啊，看它那个支架，前后桥跟这个吉普一样，前后桥都是这个整体的，对，这个是应该是复刻版的这个。威利斯吉普，这应该是不知道哪找得来的什么底盘，然后改成这个鬼样，长得很像，长得很像。这个是温哥华的一个本地品牌，单人的小车，这个是屌丝专用啊。这个一个人真的是有点设计的有点脑残啊，得多孤独的人才会买这种车，而且还买2万块钱。谁会买这种车？还不是买个摩托车呢？摩托车2万块钱能买很好的了。哇，我还是对老车非常感兴趣的。60年的奔驰190SL，太他妈帅了！这些车我跟你说，真的比新车贵好多呢。收藏家的车，对，收藏家的车都是。
来看一下这个，哇，六十年代中国还是大饥荒时代呢。这个德国应该是战后重建才完成了一半吧，那时候已经开始享受了造这种车出来。相比这个 S65 啊，虽然是当时一代神车 V12 引擎啊，当时中国的那个煤老板估计喜欢比较，我看南方的那些土豪喜欢买这种车。对，但是这个车现在是还是处于跌价状态的，还没有到那种保值的状态。 LP6110 这个 Hurricane， 看看它内饰其实还是比较简单的啊，然后基本上屏幕都在中间。 OK， 这个地狱猫，这个多少人排量？这六点多少排量的？6.2排量，增压，机械增压的。它这个音响好，太帅了。这不是低了吗？别闹。好奇，救过这个车吗？不是这个车吧？不是这辆车，它的吉普。啊，这辆。哇，这个车改的够炫啊！这是高尔夫 R 吗？对，low低了。高尔夫改的。放了俩。好低啊！太低了。OK， 然后这些都是那个 RWB 改的那个，就日本的那个一个改装师，他只改这个好像是只改什么997，就是这一代的保时捷。不过这个呢，主要是还是 style 的，就是他这个其实，跑的并不是很快哈，主要还是看这种超级加宽车体那种，走的就是这个造型。哇，这个实在是太炫了，这个。哇，大家来看一下这个车的内饰，哇，这个车没有舒适性可言，看见没？发动机和变速箱上面开车，太直观了，这个拆的什么都不剩了。不过呢，这个车还是主要是好看为主。OK， 来看一下这个 RWB 改的，看它那个车体加宽的都有多宽。看这个超级宽的车体。 OK， 这里是所有的 GT 啊，235 234。 哇，看果然还是234喜欢人最多，经典。这一代跨到这一代花了很多年，花了得要20多年了嘛。对，这是90年代的神车。哎，怎么有辆奇怪的东西混在里面？那个奔驰是怎么回事？对，我觉得改这种车啊，不要改得太花里胡哨，就是改这种非常 clean 的 look。但是看看这车，哇，后座完全拆掉了。GT 啊，当时超跑看到这四个圆灯，都胆战心寒啊。这个 GTR 的尾灯啊，家族式的。四个小圆灯，哇，这个是 SV 的 Ventador MM Design 的。这英格华这个本地专门贴车的一个公司，就跟那个 Yellow Dude 一样，专门给这种超有钱的富二代贴车的，做一些这种尾喉改装啊，轻度改装。来看看这个车，基本上就是坐在地上的。这个应该是空气悬挂可以调的哈，不过现在很流，以前有一阵子很流行这种，就是贴地车。你看这个车也是直接就是贴在地上的，过个 bumper 就全散架那种。哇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尖刺，咦，还是比较锋利的。这里有辆改的像 IQ GT 啊，其实是辆丰田的那个小车，改成 GT 啊。看一下这个，哇，这个也改的非常非常低啊。哎，这辆车我好像在街上看见过。我去，法拉利改成这么那个，这得多喜欢这种 low 车的那种造型啊。是改出来参展的，他去年就开始改了，是吧？专门改出来参展的车，
啊，这个 Auto Parts 改了，牛逼。这个好像他说什么医生是不是？是个医生 owner。那你应该说一下呢 ，VPR 的前杠 ，VPR 的前杠，嗯 ，Terraflex 的桥。哦。然后发动机没改，发动机没改，改了机械增压。哦哦 ，Rift 机械增压。呵，哦 Rift， 能增加轮上能增加60马力。60马力，才60马力。对。扭力增加不少吧？对。没，也增不了多少。不过这种轮胎一看就不是认真。Shock。这种轮胎一看就不是正儿八经去越野用的。对，就是外观。对。但是很好看。对。然后它这个Fender 也是后来找人焊上去的。我去，因为这个跟我的车一样嘛，前面Fender一样，它是因为为了在路上 legal， 所以装了一个这个焊上去了，然后在上面加了几块铁板。可气，可拆卸的。可以可以。Alpine 的那个导航。哇，这个4×4平方的，看这个排气孔改的，哇，有必要吗？其实是原厂两个，看里面，然后这四个都是后来加的，还能动的。这个等会如果是真越野的话，一颠就颠掉了。其实这个贴的一般哈，你看你们仔细能看到这边，你看，还是有气泡的哈。但绝对够炫啊，这个车，这个颜色，很神奇啊，这个颜色，你看呢？远看是蓝色，但是有点那种。泛着就是奇异光泽的那种，这也是那个 240SX 尼桑的那个漂移车，大家能看一下。这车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要给变速箱散热，因为它这个变速箱长期处于这种高温的时候，而且还要给后轮散热。你看一下，我去，因为它这个漂移起来这个热量大得很。看手刹。手刹放在最重要的位置，因为随时都要拉。然后那个换挡也是非常简陋的。我给大家来看一下这个车哈，虽然看着像老爷车，这个车是6.2 supercharge， 我估计至少有个500匹马力，700匹最起码。贵。OK， 其实这种车很容易看，你看它轮胎就知道了。如果是真的是老车的话，它老爷车轮胎也是比较正常的轮胎，这种轮胎，特别是看它后轮，我去吓死人啊，超级厚。